你们只许成功，不许失败，听到不？因为现场应该很多我们的粉丝。你要用你的宅男，你有嘛？这个脸招牌笑容这样，给我们吃一下这样。你们待会那个态度不要太轻，模仿我，不要轻浮，不要太轻浮。两位啊，这家挂包店可是从没答应过要给媒体采访呢。就连我们在地的那个友人都说啊，老板很忙不会给拍地，因此啊，你们可要拿出最大的诚意哦。老板你好，老板你好，我们是时尚玩家，就要这样玩。老板认识我，是叶好，你们好，因为那个我们今天来这边出外景啊，然后我在地的朋友跟我说你们的挂包很好吃，叫我们一定要来吃，所以我想说我们可不可以过来吃一下，让我们不会打扰到你做生意？对，可以吗？我们在旁边，吃，然后自己不会打扰你们，自己拍，可以吗？我们照样排队，对，就是把我们当客人就好了。好，那我可以请我的大机器过来吗？请摄影师过来。请摄影师过来吗？好，可以了，老板再谢谢老板。谢老板。感恩啊！幸好老板对你们有印象。公今天看到老板忙到焦头烂额的严肃表情原本我也没抱太大希望，但是想不到他竟然会这么阿莎力的答应呢，真叫人心灵波比哦。挂包好不好吃？好吃。真的呢，而且都是学生，你看年轻人。除了挂包，你们还有没有推荐什么也可以吃的？你常来吃吗？学生之后才来吃。真的？你喜欢吃他们的什么？我喜欢吃他们肉粽。肉粽对。我来拍挂包跟蛋饼真的，我觉得可以吃肉粽啊。蛋饼好不好吃？蛋饼也很好吃。什么很好吃？蛋饼啊，蛋饼也蛮好吃的啊。真的。这一家挂包店是成功大学同学们心目中的宵夜圣地啦。原本的营业时间是深夜1点开始，据说是应同学们强烈要求，现在晚上10点左右就可以吃到咯。就肉很嫩，对，然后配起来就很好吃。所以这个是你的男朋友是不是？对，只会了啦。你长得好漂亮啊！只会了，拍谁哦？不是我不帮你。你的头发也好美啊！偷偷报大家知啦，这家店还是许多无敌青春的帅哥美女们集散地了。吃煎饺跟挂包。那你觉得他的挂包好不好吃？好吃啊，就是用料很实在。我看你们访问帅哥根本是假公济私嘛，还不赶快给我办正事嘞！干杯！庆祝我们的胜利时刻 ！Yes！ 哇，好好喝哇，天气好热，喝这个冰冰凉凉真的很好。胜利的饮料喝起来只有接受。就给来，来这里吃挂包一定要来一杯当日现磨的香醇豆浆啦！夜深，还有什么人？这么晚了，怎么还有这么多人在这边吃蛋饼和叉包？挂包。熟客强力击推，吃这个挂包一定要加一颗熟度适中的软嫩荷包蛋然后搭配微甜的面皮，入口即化的控肉，夹起来可是让人幸福洋溢，吃完之后还会黯然销魂呢。第一个进来的味道是花生的那个香气，再来我觉得就是我有吃到那种蛋很香的那个味道，但是这两个如果在一起你会觉得比较腻。所以老板加那个酸菜，还有加那个小黄瓜，刚刚好。我觉得它的那个酸菜不是属于特别酸的，它是有点偏甜的那种酸，然后又有点甜的酸菜，所以我觉得吃起来呢，就会让它的口感更加的丰富。还有这里的铁板料理像是萝卜糕蛋饼，也是每一桌必点的。它这个蛋饼它的饼皮很厉害，我觉得它的那个饼皮的味道已经有点像是我吃那个韩式煎饼的那种煎饼的味道了。到煎饼有点夸张。没有，我不是说它的口感，我是说它的味道。哎呦，这个蛋饼皮真的是又软嫩又有筋度啊！哎呀，好像会在你的舌尖上翻滚一般，加上包裹了软嫩的煎蛋跟煎的有点焦脆的火腿，胖公公胖不愧是正店的扛把子你要吃这个我们吃过的，还是我要再点一个新的给你呢？当然是吃你们吃过的你这个人好恶心哦！
好吃好吃。会在这里。啊，那么好吃，你们问个没有了。正经一点的好不好？我们是报道美食，不是来电50，请不要离题好吗？我觉得还蛮好吃的虽然它有肥肉，但是吃起来不会那么肥。要加蛋，它肥肉不会很腻。那你有喝豆浆吗？我有喝豆浆，我觉得很好喝我也觉得很好喝那你觉得它跟外面有什么不一样吗？我觉得它虽然甜甜的，但是它不会甜而不腻，而且喝起来非常的顺。我觉得他们挂包就一定要加蛋，加蛋就好吃。而且他们虽然就是里面有一块那个肉，可是他们肉有肥，就是有肥肉，可是他们吃起来就是不会很油腻。很好吃。你好，你好不诚恳哦。超好吃。深夜食堂加油站。而且这里从晚上开到天亮，很适合夜猫子狂欢前后来填饱肚子了。老板，谢谢你们。老板，谢谢你们的招待，真的是超级好吃的，名不虚传。真的，谢谢你们哦，谢谢，耶！今天好顺利哦，真的，明天一定也会旗开得胜。狼 K 经过整一天的试胆训练之后呢，不知道这一对恶势力姐妹现在是不是在房间里头饮祭呢？我还没交，哎呦，收工了，可以不要拿机器对着我吗？我在卸妆，不要拍我，不要拍我。那你就先不要谢，我还跟你们谈心一下的。我现在在拍，你可以不要这样姿势吗？你不要把那个拿出来可以吗？请把脏东西拿开好吗？观众朋友才不想看呢。哎呦，你怎么开始key档啊哈？我看你们好像我看你们好像很开心哦。这只鸡好奇怪。花鸡两个很自得其乐的样子，他们到底是神经大条还是创伤过度遭惊体呀？被你们训练了快1年了耶。小鸡都要变大母鸡了。一大早，我们现在在水仙宫市场。没错，我们要去找一家，虽然它开在角落，但你一定会发现，因为呢，它人潮意外之多。听说一碗面什么都有，但是却是标准的同班美食。所以呢，我们现在要直接去拜托老板一下。对，让我们拜访。对不起啊，我们来晚了啦，但是希望老板今天给我们一点面子。这一家人气面店开在水仙宫市场最深处的角落，但是即使没有地理优势，依旧挡不住络绎不绝的人潮。根据在地情报，通常呢都得排队等上半个小时以上，才能吃到今晚小个大的海鲜面呐。就连那个知名作家渔夫先生听说也是这家海产面的常客呢，甚至他还亲自拍摄了短片来介绍呢。现在就进去，不用捋一下。不用。刚不是捋过了？刚捋过了吗？我怎么不记得了？刚捋过了吧？在车上我就跟你讲。老板你们好。你好，我们是时尚玩家。就要这样玩，我是阿诺，你好。好热哦，一大早好辛苦哦。对呀，阿诺有没有超有名的？对，我们今天可以来跟你吃一碗面吗？因为我们之前有打电话过来啦，可是都没有接通。对，所以我们今天出外就想说直接过来问你们这样子。对。去哪里？我们吃面，照我们就好，不会拍照。可以拍我们吃面吗？拌面就好了。不要拍你们了哦，还有让你们不会打扰，那我们可以自己找个位置坐。你们先点，好，就我们现在这样子，就是先点单哦。好，你先等一下。我们照样排队，没问题。你们要吃什么？我要吃那个很有名的那个海产面。阿松，我在此也恳请老板娘啦，他们会乖乖排队的，不会影响到你们做生意的，拜托拜托。对，那就好。谢谢你，谢谢老板娘，谢谢你们，辛苦了。谢天谢地呀，真的是太顺利了啦！你们2只还不赶快拿号码牌先？在等有位置出现之前你们先去跟那个熟客们聊一聊啦，赶快！好吃的海产面。为什么？
便宜啊，那料很多啊，料很多啊，这个汤头又不错啊，便宜又大碗，真材实料，很新鲜呐，小个短袜。乡亲啊，你不要看这里人潮汹涌哦，人家这边的内用外带，还有老板娘的分工啊，可都嘛是井然有序的呢。别看大家都忙到没时间抬头，他们总是会细心注意，甚至还可以替客人安排位置呢，真叫高大心的啦。这个面是不是很大碗？我们刚大概等了15分钟到20分钟。对，但是等待是值得的。它虽然是汤面，但是呢，上面啊却是有满满的肉燥，有没有？然后呢，又有青菜，还有猪肝。虽然叫做海产面，不过食材啊却是海陆皆有，有够澎湃。汤头是有那种蛮浓的那个肉燥香的耶，然后搭配啊，它有一点点小小的那种海鲜在里面，所以呢，它不只是有肉燥香，它有那种鲜甜在里头。而且我觉得它很厉害，是因为它里头就放了这些猪肝啊，还有这个海鲜小卷啊，然后它的汤头就会有那种淡淡的，就是从食材里面散发出来的自然的甜味。就算是炎炎夏日，也建议第一次来的客人呢，点这个汤头浓郁又鲜美的海产面，浓郁的热汤一口喝下，饱渗出一身的汗呐，真的是让人畅快无比呀！然后很处理的这个猪肝，它里头还是嫩的。刚上桌我们还没有马上吃哦，还等了一下。但是它就是火候控制得很好，难怪大家都说它的食材非常新鲜。它的小卷是有小卷味的耶，我以为是那种你知道很便宜的东西，然后食材就会觉得好像 OK 就好了。但是呢，虽然它很便宜，但是它每一样东西啊都不马虎哎。还有这个软嫩的肉片、入味的卤蛋、Q 弹的鱼丸，再配上滑溜好入口的意面，这碗面啊真的是什么好料都有啦，就像那个天龙特工队一样，个个是主角，缺一不可呢。另外啊，还有熟客特别指点呐，说老板特制的辣酱也是一绝，不可不尝哦。哎呦，你看看，不知不觉店门口又大排长龙了呢。你们要是吃完了就赶快起来让座给别人呐。请问你们是在等吃面吗？对啊。你们在等吃面哦？对啊。你等多久啦？等差不多半小时了。等半小时 ？OK， 好久。还要拿号码牌哦。乡亲呐，为了吃上一碗汤鲜面 Q 肉燥香的极品，所有的人客都嘛是很耐心的在等待的。根据在地人爆料，建议大家早点起来吃，因为一过9点，这人潮可是有增无减。我们刚刚吃的时候是40号你现在已经是81号了，而且重点是他已经等了30分钟了，他前面不知道还有多少人，后面都是等待的。对，多人。